施工上人，您的孩子回来了。这几天我起床后就感觉施工上人一直在呼唤着我。发愿我会承担更多，接引更多的菩萨来慈济，我不会抱怨，不会退转，因为对的事做就对了。这一回也很感动，我们的国际慈亲都回来敬师迎，很感恩啊，资深菩萨陪伴着年轻的菩萨，很用心，就如父母或者是阿公阿嬷啦，一直呢把这一群孩子呢拉成了就如一个家庭一样的，看得很温馨，真感恩啊，感恩资深的菩萨们的陪伴。法脉要传承，宗门要通透，法脉就是精神，宗门呢那就是功能，人世间需要有这一道道的慈善之门，爱的启开爱的大门，这都是人间功能啊。有好的功能必定呢要传承来自于精神理念，精神理念就是精，就是法，法真理，人世间的真理不可能磨灭掉，一定呢不断的，就如黑暗室里要有这一盏明灯，这灯就是真理，让我们通透看到一切事事物物呢很清楚，分别是非，这就是智慧，也就是心灵的一盏明灯，好像暗室里燃起了这一盏灯，灯要灯灯相传，一个个的把爱的能量真理的传承一定要不断传下去。时间有我们的资深菩萨不断传，空间呢普遍呢有现在的年轻人普遍传，所以时间长长绵绵流长，空间呢那盏盏灯呢普遍的燃亮起来，让我们的空间照得透彻普遍，这都是需要用心，用心用爱呀、很感恩我们的智公菩萨，总是精舍是大家的家，这样的大家庭每天呢、都有这么的大家庭的家人四方八达的回来呀、弟子对啦，在法莲的自公菩萨
都可以很用心的，不管是从哪里来，在弟子对啦，都会好好的带着，不管是医疗教育啦，都是很感恩有弟子对啊不断的接引，也很感恩呐、啊，我们常住弟子，师父常常都说感恩呐、啊，这个大家庭都是呢常住的弟子们，他们在当家撑了这个大家庭。我真的很感恩啊，建立了净师家风，我们的法脉就是由这一群弟子呢，他们肯吃苦，能承担呐、啊，他们可做可说，让我安心的说他们所做。做他们所说的，这就是净师的家风。我出门在外了，我很安心。人人呢、啊，总是他们可以把这样的家顾得好，不管家庭多少多少。国家的慈济人归来，他们都进出安排得很好，这总是呢让我安心呐、啊，这心无挂碍呀，就没有担心的，所以很感恩。今天我又要出门呐、啊。这岁末祝福，现在还可以走，也要把握姻缘分秒，我都不愿意放过，只要还可以走一步，就不希望这一步停歇。可以过一天，我总是期待这一天不空过，这是我这一生中最大的目标，也是呢心愿如此。各位年轻菩萨们，真正的要记住，时间宝贵啊，今天的慈济是50多年的起步，在一念间，所以50多年的一念间的踏上来的这一步，时间不空过，步步踏实，总是这样的走过来，是时间累积。你们还在求学，学业呢也是要时间，把握时间，用功专心，对学业呢帮助很大。毕业以后呢再创业啦，也是需要时间，方向要对得正，走得踏实，时间也不要浪费，这都是时间成就学业，时间成就创业，时间成就置业，一切都是要时间把握好。感恩每一个国家的资深菩萨，用父母心这样的疼惜的孩子陪伴的，就是
在任何一个侨基地都是这样在爱护照顾，还是要跟大家说感恩，更期待我们的常住弟子菩萨们也是一样哦。那日日的生活要谨慎的，好好的，人人和和互协，彼此关系照顾的，智公菩萨也一样，要互相的关怀照顾啊，许许多多的，说不完，叮咛不完的，还是呢，千言万语，平安就是福，所以祝福大家平安，祝福人人呢，这法喜。